甲骨释文第11节，释的本意是鸟兽，所以走二边的这个释，意思是鸟仔走转去收的数。正经的版本我安尼讲毋对哦。虽然这个汉字写释二边，但是并毋是收的意思，而且鸟仔应该飞转去收的啊，并毋是用走的。这个车是鸟仔踅转去收的车式，踅是收，无毋对。但是这个踅甲骨文安尼写，将触将裸，裸是海水的意思。这个的意思是指海水射入去盐田，东夷文化的用意。射家的射其实是将裸，呛水的呛。第3集的回家功课你有做无？其实嘛是将裸，一个真深的问题。3000年来汉字有偌济字已经走精，字书的解说有偌济是重大的，有人看会出来无？你要谁看会出来重大的所在？这个当字书讲是日在目中。应该毋是安尼哦，当嘛将裸，当的甲骨文上面画一个之，出的意思，中央画一个裸，海水的意思，下面画一个糋。这个的意思，太阳为海水中像糋安尼冲出来，就是日出的方向。箭头嘛是发音读东，东野。说文解字嘛讲东东野，说文解字简单讲，甲骨释文安尼详细讲。汝的甲骨文写倒平写正平拢会使。顶一集讲的事，下面的手有写向倒平的，也有写向正平的，拢会使。所以亲像释会走二边，也会使安尼写。现代字写做安尼，形状亲像人呢读音呢，或者是乃，意思是人行路踅来踅去。本意乃是安尼，乃被借用做词字翻译，乃是。这集主要要介绍这字读音的，将乃将对，对伫后壁的对。所以这字的意思，尻川后有人在推动，并且甲转踅。扩大解说就是太阳运转也。借用庄子这句，夜半有六只，父子离走。这四川3000堆出土的太阳轮有水无？每一个角度72度，高科技的产品。刷来，莫伤惊讶哈！下早、下昼、下晡、下昏、下暗、下昏、下暗习惯加片音的读法。下早习惯加一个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五芒记事法，自夏朝传落来。甲骨释文有完整的说明，我会放伫说明栏。五芒的第1芒，用台语学汉字第40集有介绍过，读音就是这个在。第2芒斗，你读小学学写字的时，捌袂记写这话无？这个斗，将手、将足、将日、将底，底就是上下面这话，意思是手抓着直立的竹篙咧测日影，日影拄好投射伫竹篙的正底下。斗的下底这话以后就知影通写。第3芒晡，淮南子天文训，日至于敝国是为晡时。甲骨释文补充，敝国位伫西方昆仑山骹的一个山谷，也就是日头落山的所在。玉片直接讲就是日落申时。第4芒昏，注音就是好恩昏，的
的注音先有一个片音声母，再加韵母 a。罗马拼音就先去掉片音 a， 再补上藏毋着所在片音 我是安尼的使用法，互大家参考。转来讲即个方，将底将日，太阳伫地平线之下，日头下山野。第五行暗，将日将炎，日被淹没了。黑暗就是暗暝，就是晚上。下方是日头已经落山，来看这几个词：黄昏、黄地、千字文头四字天地现黄。这个烟若查字典，就会看到说文解字的解说：烟鸟黄色。这四个黄什么意思？黄昏两字是共字连词，昏是日头已经落山，什么色？现色。现是昏暗、乌暗色，现黄也是共字连词。这个烟是出征的鸟仔，也就是铺天盖地在飞的虎鸟。铺天盖地的时，看起来就是全黑色。生了真烟头，若写这个烟刚好。用台语学汉字第37集介绍帝王谥号，有解说过黄帝，请自行参考其中的说明。现主时记的这四个黄，其实拢是共意思，昏暗之意，有道理无？为何出征的虎鸟是现乌色？乌为何写起来和鸟相像？乌只日日观鸟，什么是日日观鸟？这就是日日观鸟。不管这台飞行机是什么色，日日观字看起来拢是乌色。一年365天，逐工拢爱做工课，袂使安尼违反劳基法。咱写当义文化的这个工，逐日就是逐工，就是中文的每天。什么是工？为北斗七星来的。北斗七星连起来，就亲像一个斗，就是亲像一个缺水的浮叶，一个长边的浮叶，叶边就是工，文读音读做公。当义文化算是讨海文化，讨海人看北斗七星的工，指向倒一个方位来判断时间地点。安尼的习惯，讲闽南语的，搁咧讲一年365天，有文化的讲法，无违反劳基法的写法。北斗七星，每一粒星，古早人拢有甲号名：天枢、天璇、天机、天权、玉衡、开阳、瑶光。做囡仔时看布袋戏背。学汉字，敢是3冬5冬的代志，毋是即个冬天的冬。一冬就是一年，3冬5冬，拄着好年冬，安尼写。什么时阵？台语搁一种讲法，伫当时，安尼写有理无？也是照教育部教的，什么时候伫当时写做对当时。当下煞毋知影迄当时因要如何解说。6月冬，一年上热的时阵，当然毋是冬天的冬，火字边的这个冬，火为末。这3个词，台语安怎讲？朋友约我去食暗顿，我车开真紧，但是开毋着路，煞慢到。阮真欢喜，开讲甲真晏，7晏8晏的晏。这字的韵切音是无晚切读晚，因为中文无落音，母语的直观音落音消失，读晚。
即类的字真济，中文一个音弯，台语有3个音暗、慢、换。现代中文的即字伫甲骨文有2种写法，第一种安尼写，是形容一位被掠到的女奴头被蠓仔套着，这个蠓仔甲头含着利益。即字含其实有2种写法，下面若将大口读音含包含的含，下面若将小口读音含甘糖仔的甘。即字的读音并、芒、含、切、读、慢，慢到发3倍的慢，意思迟也、慢也、慢先头、慢面的慢。即字阁有另一个解说，蠓仔压着会喊。即种假字边的用意，另日仔来详细解说。先讲即字的第2个读音，并、暗、含、切读音暗，意思暗夜。即字的第1种写法，2个读音慢、暗。第2种甲骨文的写法，是画一个子宫内面有一个胎衣，外面伸入2只手，并且边开出口处，意思是形容查某人痛苦地生囡仔。古早生囝是甲死神伫编手腕的，亡是正经音，所以即字并、亡、变、切读音免，是分娩的分字，是勉强的分字。道德经的即句大器晚成，台语安怎读？第1字咱有学过，读大就是大小的大，读大大人的大，重要的意思。看上下文倒一个意思较下，就读倒一个音。中文就较简单啊，反正拢读大就转过去啊。这4字若伫20年前，我就读大器晚成。安尼读啥物意思？用台语发音的中文啦。即马有人在流行用台语发音的中文在读古文，一寡省事派的弟子听到就好棒棒乱学了。即种中文读做台语的功力，讲实在，毋是我臭屁。20几年前，我第1届看到《金刚经》，无人教过，我就直接用台语读啊。每工读1遍，回向阮阿爸。用文字的白话音来读，是毋是才有台语的气口？啊无直接读中文就好啊呢？何必呢？但是白话音的文献少有记录啊，怎办？看甲骨先生的甲骨释文咯。大器晚成，安尼读应该袂通啦吼。当然毋是暗时仔才完成，搁2个音慢、换，意思相像，应该拢会使。若是搁来比对张老师提供的其他2个版本，读慢是毋是较适当？若读做免，意思就差真济啊咯。虽然古文写做免成，但是应该是讲慢的本字。转来讲五芒，即字转该如何写呢？你有这个困扰无？第1种情形，车轮360度一直转，转是文音，白音就读转。第2种情形，物件袂记摕，驶翻头转去厝诶。即字转字形的意思是手定着3条缰绳，通好控制马车的方向。即2字转，一字是一直转，一直转，一字是有控制性的，转转去摕物件。即个转是转向的意思，也是有控制性的哦，毋是360度一直转哦。所以转转2字伫遮是共义连词。安尼简单的说明如何转势，
是毋是已经较清楚爱如何发挥啊？正式说转来讲，即集的重点，五芒甲骨先生的开破有精彩无？即个下太阳运转也，太阳长西，自夏朝流传到今的文化，下早啊，下昼，下晡，下昏，下暗，值得阁流传3000年的文化。这公共电视台推广台语的专家，带领台语传播的重要管道，写案新闻啦。3000年前的会晓讲黑暗，3000年后的专家是写案。台湾人的小朋友，当地慢慢被写扰当中。安尼，咱这个节目需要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无？